少女变女神，延续民主梦。一个一个民主女神像倒下，唔代表民主嘅心仍然倒下。有网民特登买埋发布喺时代广场，令民主女神重生。见到呢则新闻就好愤怒，所以我决定即系做翻啲嘢，系咯。我又唔信佢可以日日都嚟插走啲人。民主并唔孤独噶，支联会义工义安加入可乐嘅行列。千言汗，给你泪；千言语，给你泪。到挨晚，阿牛带埋民间电台嘅主持同两个外甥女嚟到，即场化身民主女神。我哋就话俾特区政府听，你拉我哋一个女神，我哋有千千万万个女神。他们三个每人站15到20分钟，市民都好支持。好攰啦，系系啊系啊，咁但系可以唤醒到即系呢个铜锣湾呢个地带嘅即系经过嘅民众嘅一个好奇心，都几好嘅。都出民主系辛苦啲噶啦。支联会亦整咗呢幅15尺嘅喷画，俾市民一齐悼念六四。教协会赶制吹气的女神像、贴纸和气球，务求令社会每个角落都有民主女神的存在。而学界民主女神周晴听晚会再扮演民主女神，来参加祈祷会。